来看一下你的2个小孩，长大了很多了，给他喂点吃的，还厌不厌的？给他喂点吃的，他还厌得呢。看他饿了，快给他喂点吃的，来，呵呵呵呵。一踩就弄倒了，来，看到没有？他饿了，来，喂吃的。他好像在喂了，喂又不喂了。这鸟宝宝还没开眼，已经出壳6、7天了。它不喂啊，一般出了鸟窝它就不喂了，它只认鸟窝里的。它们不喂啊，我来喂点。素囊里的食物也消化完了，这奶里面加了一点益生菌，消化不怎么好，加点它会消化快一点。刚才它好像还很饿，现在喂它怎么又不吃了呢？可能是被毛毛虫它们吓到了。现在一天喂好几顿，一般3、4个小时喂一顿，晚上还要起床来喂2顿。照顾这些小鸟真的很累，所以一般不建议大家0天手养。那一只喂饱了，到这一只了。这小家伙素囊有点胀气，给它喂了一点益生菌，现在好多了，基本上没有胀气了。照顾这些小家伙真的提心吊胆的，稍微有一点点问题就怕他们出问题。发现他们素囊有胀气了，可以喂点益生菌，可以有效的缓解的，帮助消化。这一只老三，母鸟喂了好多食物给它，素囊里好多食物，但是不消化。早上的时候在鸟窝里，我还以为它快不行了，所以拿出来保温，好几个小时了，它素囊里的食物一样没有消化。给它喂点益生菌，看能不能抢救一下。好像都出壳2天了，都没啥变化，一点都没长。这只小家伙难养活了。还有一颗鸟蛋没出来，原来是白蛋呢，我还以为是凉蛋。看来毛毛虫真的老了。